有没有听说啊？现在上海有人连夜排队办护照，家家呢都有准备要出国的。上海的出入境呢都快被挤爆了。上海滩里的有钱人都快走完了，太疯狂了。根据数据显示，上海陆陆续续有1万人带着680亿移民到了国外。然而，科技发达的美国、慢生活的加拿大都不是这些人的首选项，反而欧洲一些国家却成了他们最终的归属地。中国经济下行，许多中产阶级因买房负债，又面临失业潮，生活陷入困境。上海人也面临同样的情况，房价也断崖式下跌。随着中国政治环境和经济环境的恶劣，以及西方自由社会对中共的围堵，近年以来，大批中国富豪移民他国，他们带走了上千亿美元的资金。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相关的话题。受不了内卷，北京、上海人集体移民，这就走了60多万人。因为忍受不了内卷和发展瓶颈的北京、上海人都在集体办理移民。近期，欧洲使领馆披露了办理签证的数据。最近几年，北京、上海人陆续有60多万人选择了移民，这其中多数都是中产家庭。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最受欢迎的是欧洲西班牙。是因为什么大家如此青睐西班牙呢？第一呢，还是内因，国内的内卷严重，双循环的经济还在发展当中，一些人的压力过大，想给自己和孩子换个活法，重新开始。还有一部分人选择了英国、爱尔兰、马耳他这几个国家，主要是考虑解决孩子教育的问题。因为有了居留身份，可以上当地的公立学校，仅此一项就可以节省数以百万计的学费。而孩子从这几个国家毕业，还可以上英国的 G5 和美国的藤校，或者回国参加华侨生联考，400分可以上211大学。当然还有一部分人是为了自由通行或者商业原因，不想时间浪费在一次次申请签证上面。根据日本出入境管理局的数据，截至2023年6月，有76万中国人移居日本，其中有很多是上海人。为什么上海人如此青睐日本呢？我有个在大阪生活的上海朋友道出了缘由。一方面，日本的房子是永久产权且没有公摊面积，当地对外国人购房的限制也很少。另一方面，现在只需花25万在日本注册一家公司，就能获得经营管理签证，享受和当地人一样的福利待遇。孩子能免费上学，成年人看病也能报销70%，既能保留原国籍，又能享受日本的福利，简直一举两得。要是你，会做同样的选择吗？上海爆发了出国潮，你们知道吗？连政府都没有想到啊，上海去年会有那么多人的出国。根据出境部门的数据显示呢，短短1个多月就有10几万人办理了这个出国手续，并且还出现了一个非常反常的现象，60%的人呢，既没有去美国，也没有去新加坡，只选择了去土耳其。不得不说啊，这个上海人的眼光啊是非常的毒辣。土耳其的身份性价比啊实在是太高了，你只要在土耳其买了一套房，就能让全家4代拿到欧洲的身份。在中国经济持续疲软背景之下，近年来移居国外的中国亿万富豪和高净值人士越来越多。据英国投资移民咨询公司亨利 Partners 最新的数据报告显示，2024年估计中国有15000名拥有100万美元可投资资产的富人移走资产，移居到其他国家。这一数据比2023年增加1400人，创下了历史新高。中国已经连续第3年成为100万富翁流失最多的国家。100万富人离开时，往往会带走财富。根据英国投资移民咨询公司亨利 Partners 之前的统计，平均每名富豪都会在移民海外的同时带走约660万美金的财富。2022年与2023年这2年，中国富豪从中国带走约1600亿美元的财富，来到其他国家。上海人疯狂涌入日本买房。根据日本相关报道，日本的房子已经快被中国人买完了，首当其冲的就是上海人。据统计，在大阪购房的外国人中有70%都是中国人，在这之中，上海人占比30%。为什么今年会有这么多上海人去日本买房呢？上海朋友告诉我，大部分人来日本主要就是这2个原因。首先，日本房子的租金回报率非常高，特别是在东京和大阪这2个大都市，年租金回报率可达6%。说实话，这比存在银行的收益要高的。虽然日本不是一个移民国家，但是对于外国居民在日生活购买房产都没有任何限制，只要你有护照就可以随便买房。其次，日本的房价相对于国内是非常便宜的，
在东京4万每平米，大阪才2万每平米。不仅如此，日本的房是永久产权，而且没有共摊面积，买了房后就连下面的地基也都是你的。此外，另外长期在日本生活，享受和日本当地人同等的福利待遇，老人孩子看病都免费，而且距离国内很近，几个小时就能往返，基本没有时差。如果是你，你会来日本买房吗？近年以来，移民逐渐成为中国社会的一个话题。不仅富人想要移民，中产阶层也想认猪。中国房地产在2020年8月后进入大幅下滑的过程，是造成当前经济困难的最主要原因之一。而深受其害的就是中产阶层。中国楼市暴跌，让他们陷入了绝望。在上海花230万买的房子，现在跌成什么样了呢？今天出去逛街，发现我们小区同户型的房子挂牌170万，瞬间心凉了半截儿。我们当初首付加中介费就花了120多万呢，又装修了一下，花了近20万，还了3年多的贷款，感觉都是给银行还利息，本金少得可怜。我们当时买房的时候，房地产市场一片火热，房价节节攀升，当时还感觉自己做了多么正确的决定呢，满心期待着房价能够增值。然而谁也没想到，疫情过后彻底改变了这一切，房地产市场一路雪崩式的下跌，现在费用算起来，我们大概亏了100万。有时候也在想，如果晚2年买或者租房子住，也不至于亏完了整个首付。现实却没有如果，生活还要继续向前。我的妈呀！上海一对夫妻的这个房子啊，从1435万啊，直接跌到了1000万。卖完房子啊，直接从富人阶层变成一个中产阶层了啊，阶层回落呢，只用了3年而已。那么这个杨先生最近的这个吐槽啊，让我知道啊，即使贵为上海的这个富人啊，一不小心也可能这个堕入中产阶级的身价脱水，阶层滑落。那么杨先生呢，今年是43岁啊，来自苏北的这个农村的原本呢在上海一家这个三甲医院啊就职，那么后面呢因单位评职称没被重视啊，加上这个当护士的这个前妻啊嫌弃他没有房子而被离婚了，那么痛定思痛啊，出来辞职下海，然后呢2016年秋天呢在上海开了一家诊所，然后呢慢慢做大啊，到现在呢是雇了护士，有了这个助手，再到有了这个先进的检测设备，积累了一定的这个客户，事业呢也算小有成就吧。博主说，杨先生诊所一路发展得很好，从一个10几平的小门诊扩展成一个100多平的小型牙科整形医院，在当地也是小有名气。杨先生收入也是水涨船高，一个月进账有10到25万。在2021年的时候，他在上海中原某湾城小区选中这套148平的房子，单价高达9万5一平米，总价达到1435万。当时他付了一半的首付700万，贷款了735万，每个月房贷是4万2000块。最近因为大环境不好，他的医院也不景气了，收入下滑，沉重房贷压得他喘不上气来，他不得不考虑把房子卖掉。最后他以1003万的价格卖掉了房子，亏了400多万。博主感叹，一个在上海曾经身价1000万、月入几10万的富人，在几年的时间就变成了中产阶层。手里有闲置房子的注意了啊，留给你的时间已经不多了。现在卖，虽然房价是跌了不少，但对比未来5年，现在可能已经算是高位了。再过5年，3线以下的城市房子基本就烂大街了，你想卖你都卖不出去，别再幻想这个房价会上涨了，能稳住已经不错了。想卖房的抓紧卖，想买房的呢，能等就再等等，今年不买，明年说不定能省下10几万。在上海300万的房子现在跌成什么样了？这套房子是我和老公在2019年买的，当时我们已经在上海漂了9年了，手里有100多万的存款，有点钱就开始作怪了。当时身边的朋友在看房，我们就萌生了要买房子的想法。当时上海的房地产行情正是好得一塌糊涂，新房都要摇号。看了几套房子，最终选定了这套位于上海市奉贤区110平3房2厅2卫的房子。这里环境好，一梯2户，房子方方正正的，很好住。当时我们留一点钱生意上周转用，剩下的100万打算首付，又找我爸妈、我妹妹还有我小姑子那里借一点，一起凑了50万，付了153万的首付，房贷是130万，贷30年。按照当时的利率，我们每个月6000的房贷，到住进来我们差不多花了320万，
当仁不让的高位接盘侠。我们80、90这批人是最肥的房产韭菜。博主说，前段时间有买主到他们小区看房，同样的户型，同样是110平的房子，就在他们楼上，报价是260万，然后砍到240万。按照当时的房价，他们已经亏了50万。今天算是见到了，应该是我今年见过的上海最惨的房东了吧。刚刚把他房子卖掉，前面签完合同，我说都不忍心收佣金了，结果大姐笑着说，终于解脱了，可以睡个安稳觉了。你敢相信吗？一套700多万的房子，3年不到的时间，整整亏掉了225万。这是一套梅园2街坊56平米的小房子，虽然是一套老公房，但是上海的朋友应该知道，它靠着陆家嘴，又是双学区，价格一直是居高不下。这位大姐呢，是22年下半年的时候，也就是上海疫情刚解封的时候入手的。她回想起当时买房子的情形，她说当时3个客户在抢这套房子，因为这个小区的单价从21万，在那个时候呢，这套房子是跌到了13万，所以大家觉得性价比非常高。大姐说，我还是比别人多出了5万才抢到手的。没想到刚买完，23年开始，大家有目共睹，全国的楼市都进入了下行通道，价格不断的创新低。大姐说这2年压力非常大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